现在是修 Mate 20X 吗？稍等。Mate 20X 的克隆笔电。怎么了？要。那个，可是帮我看一下，虽然我是换电池，可是帮我看一下到底是不是电池问题。你主要问题是耗电很快。不是，就是它，因为我是用到一半突然断电，那就不能开。对，就不能开。然后我想说，可能是电池坏掉，所以我才说要换电池。OK。反正我用久了也是要换电池的，只是说我不确定是不是。其实我看上去电池我会放湿啊，就是看能不能开机正常使用，充电 O 不 OK， 就是这样。如果说换了电池还不行，再帮我解决。对，我会帮你看。OK，好，麻烦你。不会。iPhone XS，可以帮我看一下吗？XS 有一个。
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们怎样？喂，呀，干嘛？什么东西掉？你确定呢？你好，修手机吗？修手机吗？我要修手机。什么问题？没有，我拆那个电池螺丝拆不下来。呵呵，那你等一下哦，我们刚好都有手机在忙，所以是要给我们换，还是要帮你拆？你帮我拆，我有电池，你要帮我换。哦，帮你代换是吗？对。好，你等我一下，什么型号U11 HTC U11。是 U11，代换的话300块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那你做一下。好。
先生，你这个碎玻璃呀、那个背盖破那个地方有碎玻璃呀、你有皮套吗？这个你有没有装皮套？有空压壳吗？哈，有就好。没有，因为你这个会有碎玻璃啊，会扎手。对你用的时候可能要小心。平常有用啦，那个当初就是。下次拿的时候可能要注意一下。把保护壳拆掉的时候，没拿好掉地上。嗯哼。就刚好碎了，就这么刚好。